我本是个与世无争的人，但若有人想抢走你，我会赌上我的一切，血战到底。哎，太满足了，今天真的是超圆满的，还要发挥。我们俩发挥就不好吗？哎，好好，大家都好。哎，你都走过了，不用送了，赶紧回去吧。 那我回去了，拜拜，走了，小雪，嗯，生日快乐，哼，就知道说，也不知道送个礼物。谢谢，拜拜。要不是今天突然没有声音了，你的那段经典台词也就可以说出来了。 太可惜了，我的公主，你是我的全部，你的声音让我相信一切苦难都会过去，你的眼神让我相信一切美好将会永存。我本是个与世无争的人，但若有人想抢走你，我会赌上我的一切。 血战到底！你打我干嘛？你明明那么会演，为什么之前背的毫无感情啊？我不喜欢演戏。那你现在怎么演啊？对着你。 可以试试。那之后不可以这样了。走吧，小雪。嗯，要干嘛？生日快乐。这是什么呀？ 花了多久啊？喜欢吗？嗯，喜欢。这些地方都是我想去的地方。等长大了，我带你去。好啊。嗯，这么好。 傻子，干嘛呢？没干嘛。嗯，妈。嗯，你还记得你之前有个特别喜欢的围巾，蓝底儿白花的那个吗？记得啊，怎么了？我送你纪念爱人了。这么喜欢的东西，能随便给别人吗？嗨，我跟你说啊，有的时候呢，你要去抢，有的时候啊，你要学会让。 喜欢什么呀？妈给你买。没什么，我有点哭了。呀，睡吧。晚安。嗯。晚安。